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KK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影片呢，蛮特别的，因为我之前好像没有拍过这种类型的影片。我之前有拍过精品开箱，那今天的影片也是类似，但是不是真正的开箱影片。那我想要跟你们分享一些我最近买的，或是我最近收到的礼物，然后算是一个小小的爱用品分享的影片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那在开始之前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想要看到更多我的影片的话，右下角赶快帮我订阅一下。那如果你已经订阅的话，就趁现在先帮我按一个赞。那今天第一个要来跟你们分享的呢，是 Roger Vivier 的乐福鞋，就是这双。我这双应该是3个礼拜左右前买的，是我自己送给我自己的情人节礼物。其实乐福鞋已经红了一阵子嘛，大家知道就是 Prada 那双超级红，几乎所有的穿搭照片都因为看到 Prada 那双。但那双呢，定价大概要1200左右吧，就是好像有涨了一些，就跟之前它刚出来的时候，我印象中好像是才800多块。虽然说那双鞋非常非常好看，但我自己对 Prada 这个品牌呢，我就觉得还好。但是因为现在各个牌子都有出乐福鞋，所以其实选择上来说也是蛮困难的。那因为刚好我朋友有一双 Roger Vivier 的靴子，那双也是非常红的。然后我看他穿了之后，我就觉得，诶，那好像可以来买 RV 的乐福鞋，所以我就入手了这一双。那这双鞋呢，我其实觉得它细节都非常漂亮，我其实打开的时候非常的惊艳，觉得天哪，就是立刻爱上这双鞋的感觉。那我目前穿下来的感觉呢，是觉得这双鞋还蛮硬的，就是后面这边，就我其实穿前两次的时候，我后面都有就是起一个小小的水泡，那再多穿几次之后就好比较多，好像精品鞋都这样，就是你一开始穿的时候都会比较硬，然后之后穿软了就会好比较多。那在回台湾的时候呢，我其实那时候就已经蛮想要买乐福鞋，但是我还没有决定要买哪一双，所以在去济州岛之前呢，我就有买了一双比较平价的版本，是小 CK 的这双。那我觉得其实这双也非常非常好穿，而且我穿了几次之后，都一直被朋友问说，这双是什么牌子？你在哪里买的？然后好不好穿？其实小 CK 以这双2000多块来讲，我觉得它算是蛮好穿的，就是脚不太会痛。虽然说你要穿它，可能走一整天也没办法，但我觉得它的舒适性其实说不定比RV 的那双刚开始穿的时候还来得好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找一个比较平价的版本的话呢，我还蛮推荐这双小 CK 的乐福鞋。RV 的这双乐福鞋呢，我是买正常尺码，我就是37号，就是买37。那我觉得尺寸上来讲，应该拿正常的 size 就可以了。我觉得我穿上去是蛮刚好的，因为这种鞋其实走久之后会有一点松。如果一开始穿上去蛮紧的话，都是蛮合理的。包括小 CK 这双也是，就是我一开始穿的时候很紧，然后可是它就是走久了之后，它就会越来越松。那我其实买完 RV 这双呢，我就立刻看到 Celine 也有一双，我觉得超级超级好看。我在小红书上看到，包括 Chanel 也有，其实他们价位好像也都没有差很多。那我觉得，如果你也想要入手一双乐福鞋的话呢，可以去试试看。但我觉得，RV 他们的鞋款就是这个 logo 是非常非常经典，然后我那时候也有在考虑另外一个带钻的，但我觉得这一款呢会比较百搭一点，或是比较耐看，然后我就觉得如果我都花这么多钱买一双鞋的话呢，我希望是可以穿更久的，我就没有考虑那双带钻的，而且带钻那双好像要再贵500多块吧。接下来要跟你们分享的呢是 Celine 的 Ava Bag，就是这个老花系列的腋下包。Celine 的老花系列呢，一直都是我非常想要入的。但是我那时候一开始看的时候，我好像是看就是侧背、斜背的小包包，然后那时候也没有特别觉得很冲动想要买。然后加上呢，我其实也一直都非常想要一个这个型的包包，就是腋下包，因为我觉得很方便，就是你可以提又可以背，整个算是比较跟一般那种斜背的包包穿搭感觉比较不一样的。那我觉得这个包呢，完全符合了两个我想要的条件，就是我又想要腰花，又想要腋下包。但我迟迟没有做决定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不知道到底我想要买黑色还是白色。它其实在刚开始出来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觊觎这个包。刚好今年生日的时候呢，收到了这个当生日礼物，我真的非常开心。那我后来觉得呢，白色其实是比较适合我的。因为我其实已经很多黑色、暗色系的包包，那加上我其实觉得 Celine 的黑色老花呢比较没有那么适合春夏，但是白色呢，就是你春夏秋冬都可以搭配，所以我自己是非常非常满意这个包包。再加上还有一个就是它容量非常非常大，它应该是除了我的 Chanel Boy 之外，它容量最大的一个包，因为我很喜欢很小的包包，所以我大部分的包都还蛮小。那我现在打开给你们看里面装了什么东西。我装了我的墨镜，
就是 Monster 墨镜。这个墨镜呢，通常一般的包我都是没有把它塞进去，我可能要另外带一个袋子。然后呢，里面还有钥匙，我的钱包。那我这个是比较小的卡夹，如果你在台湾可能有零钱或是更多东西的话，可能你会再大一点，但是我觉得一定也是装一下，因为我刚刚其实那样装完之后还有空间。然后一个护唇膏跟唇膏，然后还有一个干洗手。那这个 Aesop 的干洗手也算是蛮大一瓶的，所以你看我刚刚里面已经塞了这么多东西，然后其实它还是有一点点空隙的，就是塞的时候是塞完大概是这样子，但是其实它里面还有一些小空隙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再放一些小东西的话呢，其实也是没问题的。外观、容量，再加上它的材质，这是一个非常不容易刮花又不容易弄脏的材质。我觉得我对这个包非常非常满意。所以如果你也在犹豫到底要买黑色或白色的老花系列呢，我其实还蛮推白色的，而且我觉得黑色比较多人用，所以白色就会比较特别一点点。接下来要跟你们分享的呢，是一双 UGG 的雪靴。最近雪靴也是红到不行，我抢这双鞋，应该也不是抢啊，就是我一直看到它缺货，缺到突然看到有一天有了之后马上下单，因为它下单的时候已经是 back order， 就是要等比较久。我应该是二月初下单的嘛，然后我可能一个多礼拜前才收到，所以可能等了大概有三个礼拜左右。那其实我最想要的呢，是那款就是所有 Hollywood 的明星都在穿的那款厚底的，但是厚底的呢实在是太难找了，然后甚至StarX 上面我的 size 有卖到就是200多块，它原价应该才140还150吧，然后所以我后来就入手了这一双，是它的 Classic Mini、就是没有 platform 的，就是厚底的话就是 Classic Mini platform。 那我其实还在考虑我到底要不要留这双鞋，它其实穿起来是非常显瘦的，就是你脚穿进去的时候你的脚踝还是看得到，就是有点露在外面，因为它这个非常的浅嘛。那我自己心中这个雪靴的穿搭呢，是想要搭一个白色的短袜。那我试过，可能我目前还没有试到一个我觉得适合的短袜，所以我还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留这双鞋。然后再加上网络上我又看到厚底的又出了，所以我就想说我是不是要等到厚底的有货的时候再来比比看。最近那个雪地拖，就是 UGG 的毛毛拖也非常的红，然后大概是搭袜子，所以我觉得最近的那个风格都很多短袜系列，然后最近也买了超级超级多袜子。但我非常希望可以在冬天结束之前呢穿到这双雪靴，或是我之后如果买到就是厚底的雪靴的话。那我觉得黑色的呢其实也蛮好看的，只是因为我自己就是比较想要一个浅色的雪靴，然后这也是最经典的款式，所以我就入了这双。那在 size 的部分呢，我其实觉得它蛮紧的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穿比较厚的袜子的话呢，可以拿大一号。我自己是拿正常版型，我觉得穿袜子是有一点微紧的状态，但它真的非常非常可爱，而且如果你看到的话，一定要马上下单。我觉得说明你身边或是就是卖掉应该都非常简单，因为这双鞋非常的难订。现在网络上 back order 连这双都要等到六月了，等到那时候应该没有人想买了吧，已经夏天了。接下来要跟你们分享的呢是 Acne Studio 他们家的这个毛帽。这个毛帽呢我超喜欢，因为我觉得它是这边很可爱之外，它版型超好，它不是像一般那种毛帽戴起来会塌掉，我觉得它戴起来非常非常的挺，就是你戴上去的时候会觉得整个头型非常的好。我觉得我很少看到毛帽就是戴起来这么好看的，然后它又还蛮厚蛮保暖的。那我非常非常喜欢我今年收到这个生日礼物，但我目前还没有穿出去过，因为我还没有想到要怎么搭它，可能要穿比较白色的系吧或粉色系，那之后有穿的话再拍照分享给你们。以上就是近期我入手的一些爱用品。那我其实一直都还蛮想拍一个我的饰品系列，然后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说你们想要看哪一个类型的影片，就是包括爱用品介绍啊之类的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那如果你对我刚刚介绍这些东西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大家拜拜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喽。